许律师，不好意思啊，我昨天晚上不小心睡着了。你怎么没挂电话啊？那时候我应该也睡着了。哦，那我先挂了。什么声音啊？救护车。怎么会有救护车的声音呢？我在医院，许律师，你怎么了？胃不太舒服，没什么大事。哦，那你好好休息，早日康复。你们俩怎么来了？哎呦，现在看着脸色好多了，还疼吗？不疼。啊，不疼那喝点东西吧。哎，好，不太饿。你不饿也得吃点儿。哎，救护车音乐试听，徐律，你听这个干什么？没事儿，最近换了一下音乐风格。哦，哎呦，真新鲜哎！头一次听说换音乐风格能换到救护车警笛上去的。行啊，嫌自己生活太单调了，想找点刺激是吗？徐先生，有位姓阮的小姐来探望您。嗯，让她进来吧，谢谢啊。阮玉怎么知道的？哎呦，许怀松，许怀松，你这个老狐狸啊！我还以为你听警笛音乐是在这找刺激，原来你找女朋友呢。收了吧，你拿去吃就好。那我拿走了啊。嗯，好。嗯。我哪知道你中午没吃饭啊？你也没跟我说呀。什么叫我没跟你说呀？我不是给你发微信了吗？你发错了吧？我没收着啊。中午给我带碗粥。先去医院106病房。原来消息不是发给我的，那我现在是进去还是不进去啊？我现在就要喝粥。行行行，我现在给你买。哎呀，阮小姐啊，刘律师，你要买粥吗？哎，你怎么知道啊？快请进，快请进。阮小姐，你怎么过来了？许律师，你的粥。我发给刘茂了，怎么发给你了？实在不好意思，麻烦你。没关系。许律师，我不知道你生病了，不然的话，昨天真不应该跟你聊案情聊那么晚。啊，没关系。聊案子的时候可还没住进来呢。某人来医院的路上，一双眼睛光盯着网络信号，生怕语音断掉，还不敢开麦克风，生怕吵着人家睡觉。真是情到深处自然痴啊！许律师，你今天好些了吗？不好，老许啊，你这个胃啊，真的要好好的养一养。你们知道吗？这胃啊是个情绪器官，这心情好的时候吧，胃就好。哎，阮小姐，你是作家，那这文笔肯定很好。没什么事儿就跟许律师多聊聊天儿，这样他心情好了，对于病情的恢复很有帮助啊。都是老毛病了，你别为难人家。哎，这怎么能是为难呢？不为难，反正我来都来了，今天也没什么别的事儿。你听听人家说的，啊，多通情达理。好，谢谢啊。这是个什么吃法啊？这是苏式的特色，我们本地人都这么吃。
许律师怎么知道我也是苏氏人？了解过。你微信资料里有。哦，哎，阮小姐，你也是许律啊？许律师，你刚刚不是说你不聊了，啊，我们就先走了，律所还有事儿呢，啊，好，哎，哦，哎，对了，许律，你凌晨3点发我的那封邮件，我刚刚才看见，我马上就把文件发你。凌晨3点，许怀颂不是说他也睡着了，所以才没挂断语音吗？你的意思，凌晨3点，我在梦游。他的意思是做梦了吧？我给你发的吧？我给他发，我给他发。走了。假的。坐。啊，不对，茂哥，绝对是徐律发的邮件。哎呀，你跟了我这么多年了，怎么这点眼力劲儿还没有啊？你再想想。这么说来，徐律的确一碰到阮小姐就很奇怪。就是她刚回来那天，她非要我演出戏，说张姐碰到麻烦了。后面我打电话问什么时候去接她，她莫名其妙跟我说没吃。这千年老狐狸。许律师，你吃完了？吃完了。好，谢谢啊。没事。那你好好休息，我就先回去了。那个反调色盘的文件我整理好，也给你带过来了。有空的话你可以看看。好，那辛苦你帮我拿一下。好，谢谢。人家软玉炸年糕还包售后，看着对你挺上心的。要不趁机试探试探，说不定有戏呢。许律师，那我先走了。好。行，你好好休息。等等，你的稿件好像一直都少了一个章节，第23章。许怀颂，阮玉，你要不要？要不要给我看看？不行。为什么不行？第23章是承上启下的章节，应该很重要了。也没那么重要。重不重要？得我看了才知道。现在吗？现在，请坐。